尊敬的诸位同修，诸位护法，大家吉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等一下，我们要来做一个总结的大回向，希望我们今天念这个弥陀名号，再加上讲经的功德、听经的功德，还有早上有诵经的功德，回向给我们的累劫年轻债主，希望他们能够蒙阿弥陀佛接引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也是回向给我们的累劫的年轻债主、过往的父母以及这些苦难的众生，能够离苦得乐。因为这句名号的功德太不可思议了，所以今天呢，我们能够有念佛、有讲经，其实它的气氛呢很好。在这个环境中呢，不是每一个人有这个机会修这样的这么大的福报，但是呢，很可惜，有时候很多人在这里啊，心不在里面，胡思乱想，有时候啊，嘴上在念阿弥陀佛，心呢、想到家里，想到外面的。所以古人讲一句话：念佛心善乱，含婆喉咙也枉然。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念佛不能得力的原因，心跟弥陀没有一致。所以念佛啊，会感觉很累。有时候啊，我们在敲地中念佛，他在旁边入定。入定的意思说，在打瞌睡，对不对？尤其这个时候下午，最容易打瞌睡的。什么时候呢？他才醒过来？等到我们为能说阿弥陀。他醒过来了，所以很多人说，师父，我这个毛病怎么办？很好啊，你能够睡觉啊，说明你的睡眠很好。很多人晚上啊都睡不着，吃药啊，种种的很多烦恼啊，操心，看不破放不下，所以甚至有时候变成什么？变成后遗症，看医生吃药。那你能够念佛，一边念佛一边睡觉，那很好了。哦，所以啊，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我们有这种的毛病要改啊，这个一定要改。如果你明白这个这句名号的事实真相呢，你就不会很辛苦，你不会感觉很累，你会越念啊越快乐，越念佛越发喜。所以师父常常劝这些同修啊，我们要做一个快乐的念佛人啊。要如何做一个快乐的念佛人呢？看你们怎么下功夫了，要不然你看你们的脸上呀，
显出来是什么？苦的一个字。你看我们的脸上是不是这样？哦，有抹愁脸的那种，哎呀，好像很辛苦啊，很多事情，那么很烦恼啊，之类。无论怎么念佛，也是造就啊。所以有时候呢，也蛮可怜的了，确实很可怜啊。那在这个地方呢，师父啊，想再做一个提醒：释迦牟尼佛在世啊，他常常讲的四句话，就是说，叫我们要快快觉悟。我们到现在呢，为什么无法超越六道？五量劫以来，生生世世在这个地方流浪，生活的度过，是什么样的原因呢？是因为我们迷了。那为什么会迷呢？是因为我们没有把这个事实真相搞清楚。这个世上的事实真相的是什么呢？很简单，无常。什么叫做无常呢？你无论在居住在这个环境，无论在什么样的国家，是什么样的种族，是什么样的人类，没有一样一法能够做得了主的。那做不了主呢，苦就出来了。比如说我遇到一个居士，他晚上常常睡不好。那为什么睡不好呢？担心这一个，担心那一个，担心你以后的钱这么多，以后怎么办？但是以后我死了我怎么办？担心我的儿女以后怎么办？然后在这个地方想尽办法要让这个寿命能够延长，能够长寿。那怎么长寿呢？有人吃药，有人吃素，有人吃养抱养品，种种的。但是呢，如果他明白这个事实真相，他会不会这么苦的？你看我们这个世上，哪一个东西是你的？你能够做得了主吗？不会啊。你说我不想老，能够避免得了吗？我要永远十八岁，行吗？我皮肤要永远漂亮，十八岁，行吗？我不想劳苦，你行吗？你不想死，你避免不了啊。你既然明白这个事实真相，那你还苦什么呢？所以很多事情啊，如果你明白了，你那个执着的心态对这个世间的留恋不会那么严重。因为啥都是假的嘛，生不带来，死不带去，万般将不去，唯有业随身，一切随缘。今天能够做多少，我们就赚多少；今天能够吃多少，我们就吃多少。尽心尽力都是圆满的，没必要啊、哦。所以啊，人呐、啊，明白这个事实真相呢，那生活很轻松的，很自在，走到哪里，那个心呐、啊，都是很踏实的。因为他明白啊，我何必呢？既然人没有一个能够避免得了生老病死，那我为什么为了这个事情来痛苦呢？不要，随缘，寿命到了，哎，我们换一个更好的地方。这个地方在哪里？自己的世界嘛。我们今天为什么一直执着在这个地方？因为你没有把极乐世界的乐跟娑婆世界的苦搞
清楚的。如果你搞清楚了，你早就去了，你还在留在这个地方。这个是师父讲实话的哈、哦。我们留在这个世间呢、啊，像我们法师留在这个世间是有使命的，我们是有使命，要为来做一些利益众生的。但是我们随时随地，只要时间到了，我们都是学习放下的。为什么？你明白啊，你怎么执着到最后还是一场空哎、欸！真的，你能够看开这一点哦，你整个人生真的是不一样的。不要太多以我们过于执着。所以今天如果我们明白西方极乐世界之乐啊，你那一种念佛的精神，念佛的那一种毅力啊，非常的强。就算我们有时候念佛很累，打个睡没关系，起来继续念佛，累了睡觉，肚子饿了吃饭，该上班的上班，该工作的工作，该赚钱的赚钱，该打扫的打扫，该煮菜的煮菜，该洗衣服的洗衣服，都是一样的，始终有空念佛，不能间断。像师父每天做功课，是不是有两个功课要做？每一天至少10000声的佛号，哎，陀佛，有空起来念佛，晚上睡觉念佛，吃饭好了，一边运动，一边去公园，一边念佛，至少10000声，一天定下来的功课。因为我不要，因为如果一天不念佛，我们开始会造口业，会造业。像我们师父，每一天我们不点不听经，哎，习气又来了。所以大家定功课啊，你们随便5000可以，2500也可以。师父我没空，500可以，你可以。啊，如果没有空，100可以，可以。100都没空，50可不可以？可以，对不对？如果50连50不行，那25可不可以？可以。如果连25都不没办法了，那算了啦，对不对？这个师父是定下来的功课，无论有这么累，我会念，培养习惯，习惯成自然。一个人能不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从锻炼出来的。啊，所以师父啊有两个功课，每一天就是这样，10000声佛号，不多也不少，有时候很忙不到10000，没关系，明天再补。哎，今天我今天啊，这个看自己的怎么念啊，因为我没有去看多少时间，只要我一天我能够念多少，用计算器我就念。那第二个功课是什么呢？就是提醒自己，师父有3个不做：不看人家的是非，不看人家的弱点，不看人家的坏事，不看人家好坏的，不看。能够看的尽量看，不要看的不要看太多。特别现在手机，那手机诱惑很大，一展开全部都在里面了。诱惑很多，你一看了，哇，什么都出来了，符号忘了。像最近我有认识一位老人家，79岁、哦、他跟我很好，每天师父呢会陪他半个钟头念佛，早上晚上睡觉之前半个钟头，师父跟他很好，78岁，师父天天陪他。那有一天呢，师父很忙，他也没有念，然后你做什么呢？师父，我在看抖音。哇，看抖音！我说你怎么会看抖音呢？TikTok，看那个抖音。我说谁教你念看抖音呢？我的孙子他叫我看抖音，怕奶奶无聊，他
惨的了啊，这一下惨的了啊。那没有念佛，师父我没有念佛，我不记得。你看，又过太多，所以该看的佛会看，不该看都不想看太多，诱惑太强了。耳朵该听的不要听，不该听的我不想听太多，是非太多了。等下师父有人告诉我，哎，某某人不好，哎，这个人怎么样，那个人怎么样，你听了之后你有定功还好，你没有定功怎么办，你被这个这些语言影响。那第三呢，该讲的师父会讲，不该讲的师父一句话不说，这个是师父的功课。为什么要这样做呢？提醒自己，保护自己，因为没有人能够保护你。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释迦牟尼佛只能为我们指一条好的路，能够保护你自己，没有别人，只有你自己能够保护。所以师父的功课就是这四个，一天一万声，不讲人家的坏话，尽量，有时候会讲。因为做师父的、做住持，有时候会讲着讲，你看那个人呢、都不听话了啊，对啊，那个人就这样了，也起了毛病了啊，不小心就讲了讲，但是很快就觉悟了。不听人家，去喜欢听人家那个是非，而是看人家的那个是非，我不要，我不要浪费这个珍贵的时间、珍贵的时光。浪费时间等于浪费自己的生命，浪费时间等于糟蹋自己的生命。因为我们来到这个世间不易啊，一眨眼就过了。你看我们今年几岁？像师父今年46岁，再过10年50岁，再过10年66，再过10年76。我们还能够活到76也不一定哦，看人家的福报哦。因为我们现在的人的寿命的平均是75岁，超过75岁，那个是你的福报，是你赚到的。所以我常常讲，在澳大利亚，澳大利亚什么样的人算是老人？90岁以上的才是算老人。90岁以下都是年轻人，你们都是年轻人呐、所以呢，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啊，跟大家来分析啊，这些用师父呢，在这个地方自己呀、有定下来功课，哦，道场不大没关系，有30个人，有20个人，哎呀，比什么更好。大家一起念佛，一起听经，一起学习佛法，提高自己的境界。时间到了，哎，我们有把握，这个比什么更重要。好，所以大家从今天开始，给自己定功课。哎，比如说我一定要5000声，那就5000声；我要7500，那就7500。师父就是10000声，只要有空，师父就念，就是这样。今天早上呢，师父最近啊，常常遇到很多一些问题。他们说啊，说师父，你们净宗的，你们这些净宗的，为什么要单独念这些南无阿弥陀佛呢？十方一切诸佛如来的名号太多太多了。无尽的，这么多的诸佛如来的名号，你们为什么偏偏要念这一句南无阿弥陀佛？那如果你们遇到这个事情，你们要怎么解答呢？释迦牟尼佛叫我们念佛、所以呢，当我们遇到这个事情啊，如果从简单来答复这个问题呢，其实在阿弥陀经可以做证明了。
简单 来解答这个问题。你看那个弥陀经，弥陀经虽然很短的一部经文啊，经典，但是你不能小看这一部经文。释迦牟尼佛一生讲经说法有两部经很特别，一部是弥陀经，一部是地藏菩萨本愿经。弥陀经的特别是什么？它是古文之说的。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一定要有因缘，一定要有人请法，释迦牟尼佛才讲经的。如果没有因缘，或者没有人请法，释迦牟尼佛是不可能讲经说法，一句话不讲。而且在这一部经里面呢，释迦牟尼佛劝人家一生只有劝一次。但是在弥陀经很特别哦，弥陀经你们大家去留意，你看释迦牟尼佛连续四次哦，劝我们做什么呢？劝我们要念佛啊。而且不是释迦牟尼佛呢劝我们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在弥陀经无量寿经我们看得到，一切诸佛如来没有一尊佛都不劝导我们念阿弥陀佛的。那你说如果这句名号不是对我们众生有好处，功德有这么大，诸佛如来会这样做吗？这不可能啊。而且不断的哦，都在劝导我们。善导大师讲啊，十方一切诸佛如来来到这个世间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要介绍阿弥陀佛，没有一尊佛不介绍阿弥陀佛的。弥勒菩萨将来到这个世间也是如此，也是介绍阿弥陀佛。所以我们今天呢、顺从释迦牟尼佛，作为释迦牟尼佛的弟子，我们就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不会错的。但是这个问题的解答有时候没办法让我们能够满足，那怎么办呢？我跟大家来讲一些简单的、为什么我们要念佛，为什么释迦牟尼佛要我们念佛，为什么十方一切诸佛如来要我们念佛呢？你们有没有拜过八十八佛？有没有？你看有一些道场平常要过年了、初一就是春节的那个初一啊，像我们协会也是好像一样，很多年初一会拜那个八十八佛，有没有？那个八十八佛呢功德很大，特别对于那些有人比如说不小心堕胎啊，因为以前不小心啊，比如说我以前年轻无知堕胎，那怎么办？很多人拜八十八佛，对他有很大的帮助。你看那个八十八佛啊，拜那个八十八佛完，后面有一段经文，那段经文是什么呢？叫做法界藏身阿弥陀佛，有没有？就是八十八佛最后的，在中间你那个念八十八佛之后，后面的那一段有一个叫做法界藏身阿弥陀佛。这个法界如果用现代化来讲，就是整个宇宙事实的真相。这个宇宙有多大呢？是无尽的。那法界藏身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啊，阿弥陀佛是法界，就是整个虚空法界的所有一切诸佛如来的本名啊。听懂吗？如果你讲到听到这一句话，师父每一次哦，那整个所谓那个叫什么？去看报。好像看鬼片的那种起来的那个，有没有？鸡皮呀。那鸡皮呀，对呀、
法界藏圣者意思说是什么呢？就是阿弥陀佛这句名号啊，是法界一切诸佛如来的本名，而十方一切诸佛如来的本名呢，是阿弥陀佛的别号。换句话说，什么意思呢？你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十方一切诸佛如来的名号全部通通在里面了。你说你那个福报有多大？太大了。你明白这个事实真相，你还会念其他的佛号吗？会。但是啊，以阿弥陀佛为主。像师父有时候会念药师佛，有人像生病，师父给他看看医院，师父给他念药师咒，对不对？然后药师佛也好了，就念药师佛。有一些人呢不认识佛法，我给他念阿弥陀佛，他害怕，因为很多人听到这句阿弥陀佛不吉利啊。我还没想要死啊，师父，你为什么要念阿弥陀佛？我有这样的事情啊，哦，很多人有这样的，所以师父每次到医带在这个医院看人家生病了，人家生病要开刀了，请师父给他祈祷一下。我要先了解啊，这个人有没有学佛，他有没有认识佛法？如果他不认识啊，我给他念阿弥陀佛啊，他会担心你。还看着你，因为师父有一次有个经验呢、啊，我说眼睛闭起来，啊，然后观想阿弥陀佛，对，然后跟着师父念，不到五分钟，他眼睛看着师父，眼睛闭起来，哎，念了五分钟，又眼睛看我，就这样。然后就停了，没有念了。我就问他：“你为什么不念？不念佛？”师父，我只是请师父来为我祈祷，哎，让我消灾免难，健康长寿。不是叫师父来念阿弥陀佛的，阿弥陀佛是给死人念的。你怎么叫我念阿弥陀佛？我心里不踏实啊，我心里很乱啊。所以你想一想，不了解啊，我怎么能够？后来我才明白啊，不容易啊。如果今天你们是修净宗的，修净宗，师父能不能来到这边家里帮我祈祷一下？我也只能念阿弥陀佛，可能你会很欢喜。为什么？因为你明白，对不对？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才明白啊。释迦牟尼佛在这个八十八佛中让我们明白，法界藏身阿弥陀佛，就是说你在这个地方念一句阿弥陀佛，等于念十方一切诸佛如来。那么请问师父，为什么一切诸佛如来的名号是阿弥陀佛的别名，而阿弥陀佛的名号是十方一切诸佛如来的本名呢？那这个我必须给大家讲清楚。你看哦，阿弥陀佛是梵语，阿翻成中文是什么呢？是无嘛。弥陀翻成中文是什么？是什么？量嘛。佛翻成中文是什么？觉智嘛。所以阿弥陀佛如果把它翻成中文叫做无量觉，无量智。那你想一想，哪一尊佛不是无量觉无量智呢？这个就是阿弥陀佛的高明啊。哪一尊佛不是无量觉？哪一尊佛不是无量智？毗卢遮那佛也是一样，但是毗卢遮那佛跟阿弥陀佛是不同。毗卢遮那佛翻成中文叫一切处，一切处。毗卢遮那佛也是一切诸佛如来的本名，但是
虽然是一样，但是如果翻成中文那就不一样。阿弥陀佛是一切智，一切觉呀，那个境界更高了。所以今天呢、你就明白了，当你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的时候，你想一想，整个十方一切诸佛如来全部通通归回到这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功德有多大？那这个是第一个哦。第二个呢，你要跟大家讲，为什么阿弥陀佛，为什么释迦牟尼佛，十方一切诸佛如来没有一尊佛不劝导我们要念这句阿弥陀佛的呢？一个，因为我们的自信就是跟阿弥陀佛是一样的，所以经典里面讲自信弥陀，你的自信本来是清净的，你的自信本来是阿弥陀佛，你的自信本来是纯净纯善的，那你原本是阿弥陀佛。请问大家，为什么今天我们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呢？什么样子呢？凡夫一个，明明你是阿弥陀佛，你为什么变成这个样？天天起烦恼，天天跟人家计较，天天起这样的嫉妒心，天天起的贪恨心，天天的起烦恼，就是这些的痛。为什么我们变成这个样？迷了吗？自信被迷住了，你能够保护自己吗？保护不了。所以啊，阿弥陀佛明白我们众生的毛病，为什么叫我们念这个阿弥陀佛呢？就是把你那个自信本来清净的，本来是阿弥陀佛的，赶紧回复，我是阿弥陀佛，为什么变成这个样？用这个阿弥陀佛的手段来帮助我们。所以这些名号是一个方法，是一个手段。所以今天有人问我，师父，我为什么要念阿弥陀佛？万佛的好处是什么？没有别的，就是把你的清净心回复而已。因为清净心才能够带来幸福，清净心才能带来佛，将来往生西方。你清净心每天自说，你怎么能够往生西方？你怎么念佛？你只是缺点福报而已，没有别的。清净心，怎么清净心呢？我的心的念头起了一个很不善的念头，阿弥陀佛，第二个压下来了。当你要发脾气的时候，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虽然很难啊，要发容易发脾气的，那个老虎起来了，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对不对？起来要烦恼了，为什么这样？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很好哎，这样很容易啊，但是有时候做起来很难啊，为什么呢？看你怎么争取了。真的哎，比如说有一天你被人家骂，你会难过。讲实话，有一天有个人莫名其妙地骂你，白痴、愚痴、笨蛋的，那讲得好难听，你会难受。一定难受的吧？不可能，对不对？是个人，为什么这边骂我呢？为什么骂我？你看那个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的时候，坐在几疏几孤独园，在静坐的时候，突然间有一位外道长老来到释迦牟尼佛面前，骂释迦牟尼佛，讲得好难听。哇，非常难听，一直骂，一直骂，骂了两个钟头。释迦牟尼佛有没有生气？有没有？释迦牟尼佛只有一个方法，还在那里骂，对不对？释迦牟尼佛这样，所以有一天，如果人家骂你的时候，写释迦牟尼佛，
可能那个骂你的人哦，气得上去了。我明明骂你，你还这样如如不动啊，说明你这个很了不起啊。哦，哎，真的哎，啊，像你看那个佛号，你看那个佛呢，人家怎么样都是如如不动的。后来这位长老问他，他说：“释迦牟尼佛啊，我骂你骂到这样，你有什么感受？”释迦牟尼佛，我没有感受啊，感受是凡夫的感受，佛是没有感受的，佛的心只有清净的，我哪来会有感受呢？只有凡夫才会有感受，你那个感受都是苦乐，佛没有苦乐，对佛来讲都是清净平等的，我们哪来感受呢？没有啊、哦，所以也是释迦牟尼佛好厉害，真的好厉害啊！在这个逆境当中啊，不但把这个逆境变成功德，而且把这个功德啊度了这个人。这个人看到释迦牟尼佛这样的德行啊，跪下来忏悔，求佛忏悔，最后啊跟着释迦牟尼佛出家。你想一想，也了不起了。释迦牟尼佛真的太了不起了。所以有一天，如果有人骂你，你要把这个人骂你的人，你要把他变成你的好朋友，把这些人家骂你的呢，变成你自己的功德，不能把他变成你的敌人。啊、哦，冤家宜解不宜结啊！那结了恶缘呢，很难解决的，真的。跟众生不用解恶缘，一解恶缘呢，很难化解了。哦，所以啊，在这个地方，我们今天为什么要念佛？没有别的，就是要把你的清净性恢复了。清净性恢复了，你那个慈悲，你那个智慧，才能够圆满恢复。不然的话，很难。那怎么样念呢？那就看大家怎么念佛了，啊、哦，所以啊，以前呢、啊，有人呢、啊、问我说：“师父，这个念佛啊，对我们是很大的好处，但是呢、啊，有时候念佛的时候心很善恶，要用什么方法来念佛，让这个心啊能够专注这句南无阿弥陀佛？啊，像师父念佛怎么念佛呢？”啊，比如说师父要睡觉之前半个钟头静坐，静坐念佛呢，怎么念佛呢？用耳根来听，用耳根。比如说师父在心里，或者我念出声，啊，师父念佛不会很快，师父念这样的：阿弥陀佛，十句，阿弥陀佛，每一句听得很清楚的，你那个听得很清楚的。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无论你念出声或者在默念，你听得很清楚，你的心在念什么。你每天能够保持15分钟，不间断哦，不间断哦，3个月，你那个念佛入心啊，就很容易了。那为什么我们念佛不能专心？因为你们有断续。今天念佛1个星期请假，是不是？我相信你们的念佛只有在佛堂，在家里会不会念佛？不一定哎。只有在佛堂的时候有共修，我们在念佛；没有共修，看电影、看电视、看电脑，去玩是非打麻将。所以没办法，要断续呀、啊。那现在师父每天就是这样念的，你能够保持15分钟哦，你那个心啊很舒服的。睡觉之前15分钟，早上起来15分钟，你坐下来。阿弥陀
真的很舒服。你不相信，我们一起来念。来，眼睛闭下来，眼睛闭下来，好，把你耳根好好听，听一句一句的很清楚，你在念什么？来，预备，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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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十声为标准，你十五分钟一直重复，你慢慢的那个心啊，以后啊，你无论在哪里，就算你没有念佛，你那个佛号自然然出来了。当你遇到一些不开心的、不高兴的，哎，那个佛号出来了。当你人家赞叹你啊，怎么赞叹你呢？会起那种贪念，哎，佛号出来了，提醒你了，是不是这样念佛的？所以大家可以试试看，每一天15分钟，睡觉之前跟起床，你好好这样做，很短就过了。你每天这样保持3个月，你那个念佛的动力，念佛的那种力道，念佛的那一种摄心呢，那就很快了。不然的话，你那个很乱的，明白吗？这个我就跟大家分享啊，所以呢，为什么我们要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为什么释迦牟尼佛、十方一切诸佛如来要我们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原因就是在这个地方，希望给大家，如果有一个问题，人家问你为什么要这样，没有没有，我念佛只有一个，我要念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啊，惨了啦。人家你听到这个，哦，有一等要去死了，我还是要想在这个地方。你跟那个韦诺讲，我今天念阿弥陀佛的咒吗？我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去了。那，啊，太太听到这样会不会起烦恼？那我儿子怎么办？我家里怎么办？是不是这个道理吗？所以你要看情形嘛，你明白吗？动不动我又到西方极乐世界去。很好啊，但是你要看情形啊，你明白吗？比如说你要去佛堂念佛了，或者有些宴人同修，我今天要去念佛，那他在问你要去哪里，我要去念佛，念佛做什么？我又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去了，哎呀，惨了啊！你那个太太哈，哇，这个我的先生是不是走火入魔了？这个，哇，这动不动要去死的感觉啊！有这个念佛法门很恐怖、很极端的、很消极的，这个是不对的。哦，所以念佛为什么要念佛呢？我要减少我的烦恼，我要开我的智慧，我要做一个很好的一个人。我要做一个在这个世上不对人不对事不对物来做一些不善良的语言去伤害人，我要念佛，我要改变我自己，改过我自己，我要把我的清净性恢复了，念佛的人就会相信。李太太听到你平常你做先生的脾气很暴躁，天天发脾气，天天这个发脾气，哎呀，动不动发脾气，突然间你跟你太太讲你说我要去念佛，我要赶开始从这个地方以人相处，以人对一切物，对一切人，我用这个方法来对人，人家看到你啊会有信心，学佛会有信心，动不动不要这样迷信啊，这个就是我们念佛。那第二啊，最后啊，有人问了，他说师父，为什么每一年呢，在11月17，农历11月17，
在国历啊，就是十二月十日，就是十号。我们佛教啊，都是会来举办这个弥陀圣诞。你看，释迦牟尼佛在每一部经，只要讲到阿弥陀佛，介绍阿弥陀佛，只介绍啊阿弥陀佛在一个西，给一个世界，这个世界叫做极乐世界，那就从来没有说阿弥陀佛的生日。那阿弥陀佛的生日的由来从哪里来的呢？从哪里来的呢？是这样讲哦，阿弥陀佛的圣诞啊的由来是跟着我们净土中的第六代的祖师永明，永寿永明啊，永明大师。那永明大师呢，是活在五代十国的时代。五代十国是在哪个时代呢？就是唐朝末年。唐朝末年很乱，一个朝代呢分为十个国家。在这个唐朝末年，宋朝初年，在这个时候，那个时候有一个国王叫做吴王，一国的吴王王，姓吴，啊，叶国，越南的叶，那个叶，越南的叶，叶国。这个叶国呢，有一个国王叫做吴王王，啊，吴王呢，对这个永明延寿大师啊，是一个非常的尊重。我不讲他全部哦，只是简单介绍。对这个永明延寿大师非常非常的尊敬，认为永明延寿大师是一位高僧大德，所以请永明延寿大师来做他的国师，来做他的国师。那有一天呢，这个武王啊是一个邪佛的虔诚的佛教徒，所以啊他想要办一个公僧大会，就是请很多很多的出家人啊来到这个皇宫来受奉养，都是请吃饭的啊，像师父每一年，师父的道场每一年在雅加达，师父呢每一年哦会做一次共僧，会请了100多个法师来到师父的道场供养，托钵供养，这样很多人哦啊，我们去路上啊去托钵，有人在路上啊供养，每一年在10月份啊，接下安居之后，我会做公僧。那这个吴王呢，他做这个公僧大会啊，那公僧大会请了好多好多的法师，但这个桌子上呢，有一桌是特别的，就是 VIP 的，就是贵宾桌，贵宾要坐的，就是这些高僧大德的要坐在这个。但是呢，当然要开始的时候啊，没有一个法师想要坐这个地方，就是说这个桌子里面有一个位置，这个位置很高贵的，除了皇帝可以坐的只有高僧大德，但是这些法师互相推，哎呀你坐啦，然后左边，哎呀你坐啦，是不是这样，哎呀你坐啦，哎呀别你坐啦，这些互相推来推去嘛，哎，突然间有一个穿了个破破烂烂的衣服啊，又胖，耳朵又很大哦，而且那个衣服哦都是破破烂烂的，这边动那边动，这边补那边补的，没有认识哦。突然间那个法师啊，很胖的那个法师，又耳朵很长的，又穿衣服破破烂烂的，人家不想坐，突然间他坐在那边，坐在那边了、啊。你说皇帝会不会高兴？他心里很不高兴，但是既然要请共生嘛，他也没办法呀。好了，结果呢，这个法师一坐下来，全部法师就坐下来了。好了，吃饭了，
哎呀，吃饭了嘛，对不对？啊，所以你要记得哦，如果你有遇到法师啊，啊，你认识的或者你不认识的哦，你要赶紧请他们吃饭。哦，所以那个这个很胖的这个法师呢，就住在那边，大家都在吃饭。吃饭完呢，大家回家了。回家之后呢，这个吴王啊，就问永明演说大师啊，他说啊，师父，今天有没有高僧大德来？有没有圣人来啊？然后呢，永明演说大师啊，就告诉这个吴王，他说有啊，一位古佛在来的，而且这个古佛是谁？是定光古佛。啊，这个吴王啊，听到这个消息啊，很开心，知道吗？因为能够供养一尊佛，那个福报很大呀。不要说供养一尊佛，你供养一尊阿罗汉，你那个福报啊，长劫以来不会受贫穷的果报。像早上讲阿弥陀佛，他供养毗湿佛，长劫以来哦，生生世世都在生在帝王之家，到最后生在印度做释迦牟尼佛的堂弟，也是生在帝王之家。他这个吴王很开心哦，他说这个人是谁？永明演说大师在跟他讲，就是刚才那个胖胖的那一位，耳朵长长的，穿的衣服破破烂烂的那一位啊，真的啊！当吴王听到这个故事的时候呢，听这个永明演说大师讲这个事情呢，他很快要派他的这个大官哦，去找这个定光古佛是在哪里，刚才那个胖胖的法师在哪里。后来找到了，找到在哪里？他在洞里面修行，在洞。然后这两位官员、哦、去找这个定光古佛、啊、他说啊，定光古佛啊，啊，我们的皇帝呢要请你到皇宫来受供养，受供养。你知道这个定光古佛怎么说的呢？他讲了一句话，他说啊，弥陀饶舍。什么叫做饶舍？饶舍是一起骂人的，就是多嘴的意思。那定光古佛在骂谁呢？在讲谁呢？永明演说大师啊。哦，弥陀饶舍，饶舍就是骂你多嘴，你害我的身份被暴露了。那身份被暴露的定光古佛没办法，只有入定入涅槃了，就走了，离开了。这两位官员看到定光古佛已经入涅槃了，已经往生了，入涅槃了，一定被人家身份被人家暴露了嘛，被人家知道了嘛，他就入涅槃了。这两个官员看到，哎，怎么办呢？怎么跟皇帝交代呢？哎，有一位官员呢，突然想起，哎，不是刚才定光古佛说弥陀饶舍吗？那这个弥陀饶舍是谁呢？永明演说大师。所以这两位官员呢，赶紧跑到皇宫，去找这个皇帝吴王，跟他讲，定光古佛已经入涅槃了。但是皇帝啊，你不用担心，为什么？你的皇宫一个佛，这个佛更了不起，是谁？永明演说大师。永明演说大师是谁？是阿弥陀佛化身来的。然后呢，这个皇帝啊，听到这个故事呢，听到这个消息啊，心很开心，知道吗？赶紧跑过去要去找那个永明演说大师，要去跟他顶礼，要供养了。没想到一见到永明演说大师，永明演说大师入涅槃的，他也被暴露了嘛？你看，唱黄戏呀、啊！你看，永明演说大师说那个胖胖是定光古佛，定光古佛也是弥陀饶舍。你看，他没有很明显，但是饶舍这两句话，就是指永明演说大师当皇帝知道了，
有名演说大师是阿弥陀佛再来，没想到一见面静坐不涅槃。所以这个因缘呢，在那个时候啊，大家无论在什么样的道场，无论在这个什么样的道场当中，只要大乘佛法进入阿弥陀佛的圣诞，都是以永明延寿大师的生日来做阿弥陀佛的圣诞，明白吗？就是这个故事的来历。所以啊，永明延寿大师确实真的是阿弥陀佛再来的。所以啊，地狱的阎罗王啊，最尊敬的是谁呢？永明延寿大师。在这个阎罗王的法殿，他的法殿，这个法堂，都是挂了永明延寿大师的像，天天拜他。说明什么呢？说明阎罗王是跟大家讲一讲这个来历，他这个故事，让大家明白。释迦牟尼佛为什么我们知道？因为他这一生出生有记录有记载，四业初方是阿弥陀佛的出生。但是佛经里面是没有阿弥陀佛的记载他的生辰，那怎么办呢？用永明延寿大师的生日来做我们阿弥陀佛的生诞，只有这一个啊，希望大家能够明白。因为很多人会误会我们，你看你们啊，乱乱来啊，为什么明明阿弥陀佛没有生日，诶，为什么今天有这个生日，对不对？啊，像你啊，你出生是哪一个号？哪一页？哪一页？啊，我看。啊，对不对？我们大家很清楚啊。哎，我生日到了啊，6月6日，1977年。啊，是谁的生日呢？啊，就是这一个。啊，就是我们很清楚嘛，每个人都有一个 Happy Birthday 的那种忌日嘛，对不对？啊，这个呢，就是以永明延寿大师来做这个阿弥陀圣诞的祭日，这个让大家一个明白。然后最后有人在问你一个问题，有人问你一个问题啊，最近呢，在雪梨啊，有一位越南人。越南的华侨，他在吃饭的时候啊，吃好了，那晚上啊，坐在客厅啊，坐下来，就好像在看电视一样。那突然间呢，有看过一位这个有个无形众生走过去，他眼睛看得到。然后这个众生呢，有些众生呢来要求他来超度，希望他，因为我们再过几天要做37年，我那个时候在10月份的时候，10月份我要做37年，在雪梨做3天当佛七。那37天之前呢，这位众生呢就走过去，就跟他讲，能不能为他做回向。我的名字叫什么？姓什么？什么往生？在哪里？你能不能帮我立牌位？立牌位，哦，然后呢，为我做一个回向，我感谢你。然后呢，这位居士啊，忘记了呢，然后呢，他来参加37天的时候啊。突然间看到那一个人啊，跪在那边，噗噜啪啦在哭啊，那一个往生的人哭，求忏悔，他才想起，哎呀，忘记了，他为他立这个牌位。那在这个地方啊，有人问师父，说师父，我们在写这个立这个牌位，这个字啊，写的繁体好，还是写的简体好？
这个也是一个问题。很多人要写简体嘛，现在很多人都是用简体的名字，有些用繁体的，因为用写繁体我看不懂，有人先写简体，我简体也看不懂，我该怎么办呢？看因缘的，啊，看因缘，能够写繁体，能够最好写繁体的，好，就好像有人问我师父念阿弥陀佛好，还是念阿弥陀佛好？你们说呢？念阿弥陀佛比较好，还是念阿弥陀佛比较好？所以有一天，比如说我念阿弥陀佛，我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因为你念阿弥陀佛。然后阿弥陀佛跟你说不可以 no 不可以的，你要念阿弥陀佛，如果你不念阿弥陀佛，我就不能接你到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是这样的吗？不是，对不对？像我们越南人念阿弥陀佛，对不对？我们念阿弥陀佛，然后是不是那个阿弥陀佛说你是越南人，你得念阿弥陀佛，如果没有，我不可能来为你接你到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是这样的吗？没有啊。所以最主要在这个地方呢，用你那个真诚心去回向。那写这个字呢，尽量用繁体的。如果我尽量没办法，哦，平常用简体，那就写简体的，不要去执着这一个。只要你能够真心来为他回向，他的所受的功德就能够受得到了。所以啊，我们在这个地方西澳啊，要常常做三十七愿啊，一年一次不过，明白吗？至少要两次啊，是不是？哎，我们的干部的啊，在哪里啊？哎呀，一年啊要两次。真的，无形的众生真的好可怜哎。那个做三十七愿的利益的功德太大了，虽然一天做下来很长，但是一年啊才两次而已啊，对不对？你要多做回向，因为这些众生真的太可怜了。如果有一天呢，我们跟他一样怎么办？你要靠你的儿女来超度。你不要虚妄哦，你能够你靠你的儿女靠得住吗？靠不住，我跟你讲，靠你自己啊，对不对？你看师父遇到在新加坡，他的妈妈原本是学佛的，女儿是基督教的，你看，我要去给他助念哦，那女儿在那边画笔记，那怎么办？只能随缘。在后面我们只能诵经念佛回向给他，没办法呀。所以啊，靠不住的别人要靠你自己。怎么靠自己呢？每一天要念佛，不断的积功累德，因为这个是你的本钱。人啊，没有这个本钱啊，将来啊都是生在一个很苦的地方。就算你得人生啊，你也是很辛苦的，贫穷啊。所以你看那些有钱人的那个长寿健康的那些生活啊，衣食无忧的那一种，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果报？为什么有这样的福报？过去生修来的嘛，他有本钱啊。如果今生你不修，你只能享受，天天享受，天天花，没有钱了怎么办？只能贫穷了。所以啊，布施啊要好好修。所以师父走到哪里呢，只要看到有机会布施，师父赶紧去布施了。因为师父所供养的，人家给师父的这钱啊，都是大众的钱，他辛辛苦苦赚的钱啊，那很辛苦诶，那个天天去上班啊，去赚钱诶，他有一点点的钱他供养给师父。那么我们要怎么样呢？代替他们去修复。所以师父常常把那些钱做什么？做放生，去供养那些孤儿，供养那些生病的，供养那些人家没有钱读书的，供养那些做孤儿的父母没有父母照顾的。
师母就是用这些钱去供养这些，代替他们去修福报。为什么呢？有福报才不会辛苦，学佛也容易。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在一切善当中啊，念佛是最好的，行善，一切善，最圆满的善，而且这个善是大善，念阿弥陀佛是最好的。所以你能够把自己定功下来，好好念佛，接下来你的福报就是很大的，你不用担心这些。就算我没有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起码这个本钱会带到你哪里？会生在一个更好的，比这个更好啊！所以啊，哦，无论怎么念，你念阿弥陀佛也好，念阿弥陀佛也好，所以我在说，三十七年要多重，真的，将来这个社会啊，灾难很多。你看师父呢，每次做三十七年，有一些那个灵媒啊，他会看到的眼睛，会看得到。我们做三十七年，平常那个会请师吗？请师啊，去请竺法和尚，哎，恭请和尚，竺法顶礼和尚参拜，就是请竺法和尚进来。你知道吗？很多人啊，当这个和尚要进来的时候，后面很多众生啊，跟着这个竺法和尚进来，你们看不到，对不对？但是那些人都看得到很多。那为什么要进来呢？因为很苦啊。他们鬼道的众生，他知道，他有鬼通嘛，有神通，神有神通，鬼有鬼通，他能够看得出来啊，很苦啊。在这个地方他能够得这个功德，以苦得乐，就是这个地方。所以啊，我们喜好要多重，大家要多扶持啊，多帮忙，希望啊，把今天的法会希望回向给喜好，回向给澳大利亚，回向给一切众生，回向给一切世界，希望世界大灾化小，小灾化无，希望世界和平，希望一切众生离苦得乐。你那个福报修得很大，不仅仅是这一生。好，那最后啊，我只能劝大家老实念佛，好好念佛，该看破的该看破，该放下的放下，该上班的上班，该赚钱的赚钱，该去工作的工作，有时候有时间该念佛那就好好念佛，不要间断，每一天至少少十五分钟，每一天至少要有切身向师父每一天一问声。好，祝大家吉祥，祝大家身体健康。今天呢，师父简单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祝大家好好念佛，老实念佛，希望我们这一生当中能够将来离开这个时间一起啊同生极乐国，希望我们能够有这样的心愿。谢谢大家，祝大家吉祥，阿弥陀佛。